每一天所度过的每一刻，我得到能力胜过时差。我依靠天赋走向的功力，我不用再恐慌与挂念。老的心既然是无可测度，他每天无论忧或喜，他慈爱怜悯，劳苦中他是平安。每一天，主自己与我相亲，每时刻是下格外怜悯。我挂虑祝愿安慰与担当，他的名是测试与全能，他保护他的儿女与珍宝，他热心必要成全这事。你日子如何，力量也如何，这是他向我应许。每当遭遇患难，求助搭救，全靠我主真诚的应许。我确信主的体贴与安慰，真心圣经应许不落空，恳求主患难困苦中拯救，凭我与世连接有福祉。生连日便日回而去，只待今